你要把也销售了？等会儿来给我钱都噻。你要我拿200。你要拿200呀？好，快来解决。我抢了完了哟。5块。5斤4两，4把、5把、6把。哦，你买3把也销售我补你买了3把，我补你2块哈。哦，找给亮亮说，好嘛，亮亮管钱。100块钱落了。那是我的呀。你拿出来我拿给你的嘛，你不看。这个12根嫩哈，4块钱够不够？够了。是说我根我明天给你拿来。那个12根巴适很，就是我们山头的12根。那个嫩的12根还没看到过，是不是？没事儿，我也找不到城头的价格少多。添点7块钱。添点7块哈。师傅你买5斤哈，买那么多想把春天给它储藏起来，是不是？好，把春天的味道也贴回家，慢慢吃哈。拜拜，娘娘。蛋篓子城头也流行用上了，14、16、18。好，要得，慢走哈。走起来都是一个大业务，那个米称10斤。这一辈的蕨菜是刚才没看到吗？还是啷个回事哦？刚才他们都没有买耶。嘿，那个春天的生意太好了，都装给你。我拿到新疆去。你新疆的有哟。那不是坐上飞机过来买一的东西。谢谢娘娘。我天天看24小时都看你的视频。好的，谢谢娘娘。继续的看我的视频，继续关注我哈。好漂亮。这个100的好新了。都是新的啊。都是新的，是不是过年前？看到我的12根又爱上了哈，又忍不住买了是不？你逼着买的啊？不，我想给你望尘都不得行嘞，再抓点儿。手都成了老手了哈，相当于都是一个秤了哈。春天的味道带到城头来太好卖了，这一会儿那个野小说带少了，带了30把的样子，走起来都被他们卖空了。满满的一背篓清明菜也卖空了，那一背篓扎扎实实有20多斤的样子。下一次喊何娘娘他们多采一点。娘娘，那个蕨菜我教你啷个吃嘛，就是拿回家把毛毛洗干净，然后用水给它过滤一下，掸一下，然后就可以凉拌，切成1节节的凉拌炒肉。不敢挑战呀，一点生意希望卖成。我给你前面隔点儿，要隔，吃不烂呀。告一会儿嘛，娘娘，真的特别好吃。这个6块钱1斤，带来了4种野菜，现在都剩下2种野菜了。我在猜想，这种野菜蕨菜恐怕不好卖哟。卖菜要有个卖样，把它切整齐，摆漂亮。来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哟。来，春天的味道，买起走。娘娘，那野菜好吃耶。娘娘你就不懂了哈，这种才是刚刚拔起出来的嫩的12根，正南7白的春天味道。12根啊6块，你还要叶子多的是吧？好，谢谢，慢走哈。来哟，哦，春天的味道哦。好，2块5，对头。好，慢走哈，姐姐，接一下。不谢。还切。耶，你那满背也是春天的味道哎。野菜蕨台，那个巴适得很味道。来，娘娘慢走哈。好，5块8，就送你5块，你回去稍微挑一下哈，因为那个是老年人选的，他选得不太干净。好，2斤黄豆来了，现在称半斤了。12根称半斤哈。扣的呀。不是种的，我野生的，可以挑战一下嘛，告一下嘛，说不定你吃了它之后，你都爱上了它的味道了。都不敢挑战那个蕨台耶，来蕨台。好吃耶，那个春天的味道也好吃耶。那个蕨台得要改变下策略了哟，要不强个3块钱把。你称1斤蕨台是不是？好，3块钱。好。哎，对了，炒米。好，收到了。这个春天的味道也好吃，要不要买点嘛？吃不来呀？啊，对头。不会做呀？挑战一下嘛，真的拿回去告牌，好吃。
好，慢着哈。嘛，做2份菜嘛，一个凉拌嘛，一个炒肉嘛。蕨菜这种春天的味道也好吃，它的口感吃起来滑滑的。今天没备咸菜了吗？没备咸菜，下个星期备咸菜来。这里来1斤，师傅。要趁到起现在，赶紧吃春天的味道。好，慢着哈，师傅。这个可能可以做2顿吃。学姐又买了一单，最后一单12根，没得了。3块。那个蕨台正南700的山上的喝露水长大的，没得了，12根没得了，我给你隔开。来嘛，你挑嘛，喜欢哪种挑哪种。好，慢着哈。哎，12根卖光了。春天卖野菜太好卖了。来，蕨台继续加油哦！来，蕨台，野菜，来吧。吃了整个春天都是开心的。5、6、7、8，一倍了，蕨菜还剩下8把了，给你算28块钱哈。好，那个口袋鲈鱼1块钱的皮，72哈。好，对头了哈。好，慢走嘛啊。买这一把哈，好的。嘿，对头耶，亮亮，我今儿又来卖那个蕨台了。我们山上有啥子，我都拿啥子到城头来卖。哎，好，慢走。来哟，蕨台哟，春天的味道，山里头的味道。那蕨台快要卖完了，好久都没下过早班了，看来今天是可以下个早班了哟。好的。对头，亮亮的眼睛识货。这个正南700是我们农户自家拿来的。好的，亮亮慢走。哎，小黄豆卖空。这个晒干了吃也好吃。好，慢走，妹妹，亮亮慢走。哎，还有一把，加油哦！今儿必须得要下个早班了。要得，最后那里送给你嘛。啊，对头，这是头发。卖完了，谢谢亮亮给我买完。对，谢谢你也给我买完了。春天的味道全部卖空了，又到开心的时刻，数钱。今天那个100的数了好多哟，700、800、900、10，4家人的野菜加上我的鸡蛋和米，一共卖了1300多块钱。开心，今天儿可以收早班，好久没收早班了哟。来，师傅，那里可以买。这个市场现在又恢复到以前的状态了耶，买菜的人多，卖菜的人也多。走了，回村了。小燕子，我看到有人狗来了，我就晓得你来了。飞摆跑得快得很嘞。来，宝宝，你安排。就那一坡，就这那坡要得。走，上山。婆，我跟你说嘛，网上的那些网友都称你为神仙婆婆。他们说的你屋头啥子都有，各种样的动物，还有各种样的果子，还有各种样的野菜。就是枇杷花那么多，嘛。对啊，你的枇杷花也开出来了。啊，没两个的枇杷肯定很多噻，你看好不多哇，看好多花哟，突生突起。来，宝宝，你看那2只羊又去爬果树了。嗨，你看你把那个杆子叶子都拔光了。也长好多哟。那个果子好好哦，你看嘛，打开。那都是神仙婆婆住的房子，屋前是野菜，屋后都是果园儿。佛系派的赖婆婆也可以种出那么大个个的果子来，主要是今年子老天爷凑合的。就是讲过了，从来不见他讲过这么多啊。那里赖婆婆的神器，这杆子的神器，给它勾下来。哎，这可以。带了个芒子啊，那里还有个芒子，好芒啊！那个芒墩儿，好大一个，你妈，我哪去？好肥哦，起码有1斤了。这个哎呀，地皮壳子，
先把大的折了，细的都给它留到果树上面。两个，一对双儿。耶，赖婆婆你爬树啊？赖婆婆你在上面接，我在下面接。那次那个杆子拿到市场上去，你准备卖好多价哎？3块吗？3块。那我拿到市场上去高哈儿看哈。好背些。哦。好跳哦。一年收成了，还是要拍照纪念一下。嘿嘿，看这儿来婆婆，哇，好漂亮哦！1、2、3，笑起来，哇，茄子。我装个围腰也是红的。对的，围腰也是红彤彤。大把的，而且，好，走吧，来婆婆走，慢点喽。1、2，起，嘿，那是第4的背了哟，赖婆婆。走，下山下山，慢点哈。嘿，认得到的嘛？为啥子又来叫？这头的小黄豆儿又出来了，我去给你们多找一点，免得你们来直播间抢不到。还没晒干哈，嘛，弄会儿豆子都是懒得挑。看叔叔那个，还要晒几天了，再把那些坏的挑了。那点儿是最后剩的点儿吗？那些晒干了收起去了哈。哦。我们进走了，然后豆子晒好了又来拌哈。那是我们另外的一个股东了。哎呀，给你尝一尝，那个是赖婆婆的，赖婆婆的甘蔗，她说拿给你们尝一尝。你不敢当，不敢当来哟。咦，婆婆，你那个豆豆儿，都晒起了哈，冬豆儿，今年都打恁个点儿了？还有哦。42个哈，小乖小乖的。要得你们拿到，我去把那个橙子拿给冉爷爷。冉爷爷，你们那时候才吃饭呐？啊？你们那时候才吃饭呐？我们吃了，吃了的，来，给你尝一尝。赖婆婆给你吃的，谢谢谢谢谢谢。哦，拿给他吃啊，忘给，来给你吃点。好，哦，好，好口了。冉爷爷，冉股东，今天我把钱包包都背起来的。看嘛，我的钱包包背起来的。我嘛，多是你有钱的。有钱看嘛的。有看嘛？要得，冉爷爷，你快吃饭，我们都走了。好，走了哈，冉爷爷。哎。你那些我先买，问他那么多，你买去着急着嘛？狗儿他都认到我了耶。你是40。你们后山的竹子砍了好多了哟。多得很哈。哦，杠杆的，我说。处理了。我看那个都是。哎，各位网友些，你们晓得那个是啥子不嘛？哦，小的吧，走吧。啊，一下都是32个。要得要得，那我就先提起走喽。边起嘛，我们给你卖嘛，也多卖些噻。啊，现在网友些都想要你们的那些。不去，又把长豆豆拿到网上去收吗？那周星期不又可以拿来卖？娘娘，你们屋头有啥子可以拿来卖？你们嘛？我们有海椒。海椒嘛，那都拿起来噻，可以跟挨到起那些说，他们有卖的都可以拿来卖。娘娘，我都先走了哟。到时候你们那些红萝卜也可以收好。哎。我还准备下班了耶。
还有几个哈，那我一路去拿。哦，亮亮，你提个啥子？果根呐？哦，拿果根粉儿哈。耶，亮亮，你晒那么多红烧粉儿，还没晒干哈？哦。张书记，你还要继续上班儿，我都下班了耶。对的。今天只上半天儿，耍半天儿。我发现了一个商机，喊亮亮们种乐乐。杨姨，对头，喊你打菊花，准备好没得？准备好了。把背都绷起，镰刀拿起哈。到了，亮亮，就是那个下面，很多菊花。开动了哟！上次我来这个地方只摘了一点点儿，那次每一朵花都要摘回去哈，亮亮。是啊，那个还不晓得个卖到钱，早点嘛，早点来打电话噻那个。嘿，所以说我都告诉你那个商机噻，可以要得，只要没得那些杆杆叶叶的都可以。别往到一头丢。为啷个呢？有了，人家也没得了，采了都个人得。哦，个人采了个人得哈。好嘛，我都不往你里头丢。嘿嘿，好乖呀，杨姨。我们今天一人采一背兜，背回去了过后，晒到自己家门口，又香又管钱。这个都是喝露水长大的药材。你看那树一折，手上都是10几20朵到手了。那片折完了，走下面一片去，带你们去看看什么是花海。冬天还是春天？那时能啥子花呀？那个时儿是冬天，我们重庆冬天也要开花耶。看嘛。你要吃哪种面包？奶油味的哈。我今天是有备而来的。亮亮，你吃哪种味道的？恁个大一个2块钱。贝贝，快来吃面包啦！吃了继续巡山哈你。哎呀，他不整，他这啥子好的哦？这是花油面钱吧？看看你嘴巴吃成那个花嘴巴了耶！我们这边山上的野菊花哪里打得完嘛？打完一片又一片。趁到大天呀，回家各家晒各家的哈。杨爷，你打了好多斤？10斤啊！哎呀，晒干就没钱。那个都卖得到钱嘛？我那个卖到好多钱？那个很贵啊。那个又没有卖过，不晓得，晒干了才晓得。现在基本就打下门得了。门口有，那些没打完。又是收获满满的一天。你们猜一下，我那个背兜又拿起去干啥子？北方应该现在在毛冬了吧？看我们重庆现在还可以出来踏青。好，这一撮收获完毕。哎呀，走下一撮。哎，上山不累，上班才累。采花，采花，继续采花。什么颜色的花？菊花到处都买得到，但是没得我们山头那种菊花性价比高哦。哈哈哈！这个都是我们农村版的绿野仙踪，是不是？咦，亮亮，你也是上山来踏青的啊？亮亮，你那身装备还不得了耶！你那个花环比我的还漂亮。拜拜。哇，天哪，
那都是花的海洋吧？哇，满山的野花，采都采不完。山上的雨说下就下，拜拜，走啦！哦，下雨了，搞快点！回家的路上收获一篮袋野小蒜儿。在你们这恁多的，做还要这天崩哦。你又说我天放哦？哦，天崩哦。那个天就是要吃菊花噻，打电话是不是？我只是问你们拿的甘蔗。哦，你的甘蔗折到了是吧？嗯。这我上了的甘蔗还是可以还是甜？我弄来晒吗？对噻，看嘛，我的那个萝卜干儿晒好了。你那萝卜干要得好安油。你到时候分点那个去。我不要，我叫不来。那给儿我煮了稀饭过后，你吃点稀饭嘛。稀饭都叫了哟。最后一个花环摘完了，耗时了3个小时。萝卜干晒干了，现在晒菊花干晒得更宽。拜拜，走。用炒米给它泡20分钟。倒上菜籽油，加上盐巴，加上芝麻，油都已经烧好了。那坛腌制萝卜泡菜泡了有4、5天，看看那颜色，好漂亮。好，口水都流出来。好脆。你们的腌制萝卜腌成功没得嘛？腌成功了的话，在评论区里面晒图哈。加点野小蒜，加上秘制的辣椒油，那个可是一盘，下饭上去。晒干了的腌制萝卜干儿可有2大用处，一部分把它放在密封坛里面，当你们的泡菜坛里面那个盐水不漂亮的时候，给它甩2根进去，坛子里面的水啊，瞬间都变漂亮了。用腌制萝卜干儿给它做成3种吃法，这一点让你炒起吃，加点盐，加点糖，再加一点辣椒油，再加一些野葱。炒米蔬菜粥，哦，好了。来宝宝，你去打了杆子的啊？你叫我打噻？我说等会儿我们2个一路耶，你跑得快得很，去打了好多了嘛？打了那个大肥手，打了一块的那个。快儿，我饭也弄好了，给儿吃了饭就去打。我的啊。而且我在打呀，他都管上。好，赖婆婆，你来了，都有人帮忙了，你给我烧火，快速的啥子嘛？炒那个萝卜干儿。赖宝宝，火小点儿。来，香肠起锅了。没海椒的。好吃。好吃啊！可以，来飞吧。
干嘛？哎，烟味嘎嘎的。他喜欢。很香啊！加点有野小蒜儿都很香哈。你全都是下稀饭的好菜。贝贝，你也尝一块拿来。来。哪个？贝贝？和稀饭端回去给爷爷吃，还有个人在屋头。拿点来打干这一打酱嘛。大伯伯，我给你端起，我来端一个。要得。不然黑曲马公的。走。那那样的我端。妈，骂人得很，像样了要不得，是说你看把我晒得好黑了哟。山上的野花椒最近可以打的了，今儿我上山去打一杯回去。哎呦，那个是啥子果子哟？那边山上去好多，都是不晓得它吃不吃的。有没得哪个网友认识的嘛？如果可以吃的话，我下回来采点儿。像那种不认识的果果儿，最好是不要去采它。走了。有的网友问木姜子树和野花椒树有啥子区别？今儿我就来给你们看看野花椒的树干，都像狼牙棒一样，全身是刺，所以采野花椒要带上那种专业的工具，不能用手那样子撸它。采花椒太累人了，采得汗流浃背的。终于采满一杯了，明儿市场上又多了一个卖青花椒的人了。回家。那个位置很像呀，好吗？挨到你摆哈。摆一把。好。叔叔说那个位置像样。哎呦。哦。好，谢谢。叔叔说挨到起的那个他那个位置摆，那个位置像样。你有板凳啦？你坐过去，我还有板凳，我在那边你好。哦，这么好啊，叔叔，我自己去拿嘛，在哪里？我自己去拿。哦，好，谢谢叔叔。哎呀，给我一个板凳坐，好安逸哦。去那里样儿有米食，今儿卖野花椒，选点不吧？糟了，袋子都搞忘了拿出来。奶奶，我请你个袋子。拿嘛拿了。谢谢你，待会儿买了还给你。没得事。有了，电也没得了。咦，这个怎么弄？哎，更了那没法的。哎，拿的垃圾是嘛？师傅，那里1块钱，1块钱，开张卖了1块钱。你这是4块半，再给我4块半。那4块半一下子就卖了我几块钱呢？娘娘，5块钱哈，我给你。像个锅来了里头，不像我。哎，来。好，谢谢妹的。不谢。哎，好，收到的。哎呀，我要去想办法，啷个把那个腾充起，哎。看来那个几位置，那儿几坨。哦，好，那等我去找下看。哎。微微就一阵阵欢歌笑语，
花钱那个没啊？9块，出气都不舒服了。你买个小鱼干吗？好麻呀！对，那个太难折了。麻烦，对，好麻烦。你称点吗？说的啥子听不到？9块钱一斤，9块钱一斤，9块钱一斤，5块钱一斤呐？哦，不得行不得行，你吃点，我抓点给你可以。来，好，我抓点给你。来，我说的我抓点给你。我说我免费抓点给你。他送给你。啊，送给你。他98了呀。哦，是说不得，耳朵听不到。这爷爷98了，再给我讨一下还价。9块，哎，9块钱一斤，我买不到。称2两啊，好，称2两哈。糟了，我的秤没得电的了，我来。你们要？来了，秤来了。我来这。哎呀，重庆呢？好，充起来。3块钱，哎，3块钱。9块钱一斤。哎呀，那花椒你上嘛麻得很。娘娘，你有零钱没得？我调点嘛。零钱我有好多嘛？你调5块的可以不嘛？可以啊。20块钱的，找你个硬币。好，不好意思啊。慢走啊。这是最平凡的一天啊，你也想念吗？不追不赶，慢慢走回家，就这样虚度着年华，没牵挂。哦，那个按照拖鞋上慢慢的。哦，下一位又接到起，坐到那点慢慢选哈。师傅会说，娘娘快做你的生意，你不帮我夹弄啊？没事。我还说啷个那么多人在那儿围起，那是在啥子哦？豆豆儿。哈哈哈哈。几块呢？哦，那个吃米米很好吃哦。那个光吃米米的嘛，安逸些。你们见到过那种四季豆没得？只吃那种米米。来了，花椒。娘娘选嘛，坐到起选花椒。选花椒那个人妈，你几块嘛？骂人的很。这8块我称1斤，我拿给你们花椒。娘娘哎，8块不得行，我们都是卖的9块钱一斤。你闻嘛，你上一个嘛麻得很，我待会儿再给你称旺点嘛。好，娘娘，哎，你坐到起选嘛，称点不嘛？麻人得很，麻人得很。你来一口子，嘴巴子上嘛。选点哈，选点哈。晒烟，像样了，要不得是说你敢把我晒得好黑了哟。黑了是。但是生意还可以，那个位置。我想都是看得准，是说。这个节的10块钱。哎呀。慢走哈，美丽。现在这个花椒好不好卖吧？那在我们视频区就打来卖。你视频圈有吗？有啊，你看我卖不出去啊，那个办嘛？哪个要嘛？关键是买不要啊嘛。视频圈哈。啊。今儿下午我来找你，我留个电话，留你个电话。哎，9块钱一斤。哎，慢走哈，姐姐。
1倍的花椒终于卖完了。现在又到了最开心的时刻，数钱数钱。刚才清理了下钱，那杯花椒一共卖了有70多块钱。回家了。哎呀，走了。请来的燕儿有米吃。据小道消息，我们大山上的野生折耳根可以采摘了。于是，狗和人都迫不及待地出发了。今天我的目的地就是对面那座大山，趟过那座小桥，走到对面那座大山。飞白，走了呀！哎呀，嗨！飞白，今天的主角被藏到那片草丛里面，那个地方可是我的秘密基地哦。看，把草一拔开，草一拔起来，就这一边的露出来了。你们发现这儿根没得？看，这里，这里，这些都好嫩哦。这个好嫩哈！找那位喂羊子的叔叔借了一把成熟的公鸡，这样子都可以加快速度。哇，这片好爽啊！飞白，走。别飞白，你脚咋子了哈？走。对。飞白，走。要想不下来是啥啊？放好点。它掐成那个小段小段的。小伙，我来洗锅。嘿，加点面粉，加点红苕粉。小折耳根。哎，咋的了？下油锅了。哇，爆泡泡起来了。来，婆婆，你上一个呢？你也没上个几户？对。啊，我来嘛，你看看是啥子？你先尝那个嘛。脆。很脆哈。就像吃薯条一样。只挑那个地，那或者叶子，那个或者啥的。哎，对对对，可以。啊，有点。折耳根再留一点点椰子在上面，那个椰子炸起出来更脆。山里头的东西有山里头的味道，不要加太多的调料，吃它的原味已经够好吃的了。如果再加上麻辣，那简直是人间美味了哟。加了辣椒更好吃。
这好，那是好，你没谈你这个，你吃这味道不？这可以。可以啊。啊，那个嘛是啥？哎，他一下都吃出来了，还是不一样。亮亮哎，你们个人自主的都开始选起来了哈。好，谢谢你。钱哈，那我都补你45，是不是？是45，4块8，装一个5块钱的东西吧。这个红彤彤的，那个好吃。好，那个红薯粉很容易断，42亮亮。你那个是细的粉条哈？细的粗的一样的噻。一样的价钱，63块5。63块，你还有60个大的吃一下。要得，我对头的哈，我找你60。好，把钱数清楚，黑黢黢的。真的，那边还多了1块钱。你们等我一下哈，等我一下哈。你的什么？多少个蛋10个。120个。30个。叔叔的称2把粉条哈，6块钱。6块哈，6块就18块。叔叔，你的24块钱，104块4，红薯粉248。248。嗯，对头。真的没问题的。就那点蛋的耶。走了哟。哎，好的。来，那里粉条那里。我的。啥？54， 104块钱，好，要得。哎，谢谢你给我照灯儿，一早上黑黢黢的，红涨的。亮亮不用数了，一块提起走。我还有东西提起走。得了，哈，这点儿好，谢谢你的照顾，好神奇哦。谢谢，我是你的粉丝哦。谢谢你，亮亮。哎，其他没得了，叔叔，你今天来晚了耶。拿一个口袋哈。那里口袋，叔叔。你们两两没提了那个久。好，慢走哈。谢谢你，在我站了那么久还帮我照灯儿。那个红薯淀粉、红薯粉条，39块钱。红薯粉条和红薯一下加起来69哈，1块钱。来，亮亮，你看哈对不对头？炒米有，那里有。那个小粉10块钱，买6斤，好的。啊，收到了，好，谢谢，慢走。早饭还是要吃，明天我还要来，明天再来选蛋。红薯粉13，白面是不是？好，多拿一个口袋。那个橘子是赖伯伯家的，可能口感有一点点酸哈，你尝了来买。那个天吃橘子吃了好耶。哎，45块钱。对头，我们去了趟城口。哎，对头，那个米还15块。那里有刀子，你先尝了来。20斤给你分成2个口袋装哈。师傅，我就说你先尝了来。那是赖伯伯家的。他走到路边边呢，他怕遭别个偷，然后他就提前折下来。他说喊我帮他卖了，2袋米100块钱，还称点粉条吧。好的，哇塞，一早上亮亮他们给我们显得好狼狈哦。你要那个粉末是不是？哦，那个红薯粉，你拿回去做酥肉，保证巴适得很。仅20块钱。亮亮，甜不甜？你尝了来，那是他来，每次你来都是自主的选购。对头，米100块钱，红薯粉20块钱。好，要得，谢谢，收到100。亮亮，那个2块钱一斤，2块钱一斤，可能都带的有果酸味儿。我明天会带来我们的家乡的那个菜籽油，你们可以告一会儿。好，收到了，慢走。来嘛，姐姐，我把那个拿过来，你们好选。倒出来了，哎，倒出来。里头还有一袋哟。我们那个柑子啊，就是农户自家种的，反正它都是喝露水长大的那个柑子，它带的有橙子味道是吧？橙子的香味儿。我们都认准，尽量选大个的去选，小个的都留下。红薯淀粉，对，这里今天提了满满的一大口袋，提都提不动。但是你相信我，你都相信那个红薯粉，真的是纯纯的。好，还是给你算2斤。亮亮上次来买了的，那会儿又来买，叫啥？红薯粉是纯纯的红薯粉，就是说每一次来买都是不同的农户家的。哦，他的啊，12，你的这是哈，12、17，你的要多点儿，没得嘞，鸡蛋。啊，那些个是烂的嘞。现在有红薯淀粉、红薯粉条，还有米，还有荠菜。天啊，你看那个粉条啊，很容易碎。它纯的红薯粉都是很容易断。这个不同的农户他做出来的都不一样。这个是你的口袋，给你买啥子？哦，但是那个橙子它多么香，很带一股橙子味道。刚好2斤嘞，刚好2斤。
打了2颗出来。哈哈哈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你要几斤？要5斤啊？哎，好的。这啥豆粉啊？啊，红薯淀粉。红薯淀粉，我上次买的那个粉还好吃。红薯淀粉。打细的更好。好，来统一的一起来称红薯淀粉。好，再来。好，慢走哈。哎，2位慢走。那是哪个的？我的。叔叔6块9，来你的6块9的31块6。好，看到了，好看到了，妹妹，慢慢，拜拜。31块。好，拜拜。对，31。好，我有一。10块钱。你的10块，然后你的31。好，对头了。我记得好像上次你买了多么多的鸡蛋，结果遭累了一些出去是吧？好，你称1斤红烧粉儿，好，马上哈。粉条有在这里的。娘娘可以，那个全部都是纯的红薯弄出来的，没加一点儿任何东西。蛋呐，蛋没得了，一早上他们打起手电筒都把它选完了。明天还要来的，每个星期6和星期天都要来的。娘娘，2斤红薯粉吗？你放心吧，红薯粉有，那个是正式红薯粉大量出来了。广告啦，选大个的，选大个的。赖婆婆屋头的荠菜儿，赖婆婆挨到我们里头嘛，所以说经常给她2个处在一起。你们选大个的嘛的，那种大个的都不选啦。好，慢走哈，娘娘。这里还有一口袋，这儿口袋是刚才那个姐姐她选的，结果钱没拿得到，她没带钱出来，她搞忘了带钱出来。车上还有一杯豆，哈尔奇杯，那个呀，那是你。哎呦，坐一下。牙子今儿没带呀，慢走哈，叔叔娘娘，慢走。再盛点白米，好的。好，谢谢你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我以为是他们给放到里头的。对不起，16块钱。现在是早上的8点钟，那1个小时像打仗一样。东西基本上卖的差不多了，红薯粉条和鸡蛋卖空，下架。鸡蛋卖完了，然后现在都是有大米和红薯。谢谢你，早上你给我占位置，谢谢你给我占位置。一早上带来的那么多东西都卖的差不多了，卖5斤那个米哈。来，你每次来都背上你那个漂亮的包包背兜，我觉得很乖。今天我也没想到，今天1个小时。卖了好多东西出去，今天我全身上下都打满了粉。快呀！我手滑的。好的。姐姐准时开门了，来那点来称。今儿早上带了一大袋的红薯淀粉，100多斤，卖的是那个点了。红薯淀粉100一点儿，车头还有。哎，姐姐，你等我一会儿嘛。哎呀，给赖婆婆带了100多斤来，有3大杯。哎呀，不准摆。哦。称过来了哈。哎。没事，你们来称。我来了一下。他称了呀，别个。一下称了呀。哎，我就跟你说有点儿，我说我都记不清，我跟他说。谢谢你。给你算53嘛，那俩。哈。马上都卖了走了，管理人员马上卖了都走了，不好意思，好，红薯粉卖空，谢谢你。上回买了2斤。买了之后你都推荐给你们姐姐是不是？以前还有喝过。好，慢慢走。那个是今年的新的红薯粉。我记过喊他有点，我说喊他，我给他请求。谢谢你给我揽生意。炒米还有那点了，都没得了，粉条和粉末都没得了。明天可以带点来。有，明天有粉条、粉末、6颗鸡蛋都有。明天还有那个菜籽油，就是我们家乡的那种纯的菜籽油。好，一下倒给你。好，收到了。要得，明天又来买蛋。要得。你的12，你的14。嘿，炒米也卖空了，1块5了。
来，我给你带着。没有碰到过你，没有碰到过呀。电视都看得起。买几口早都来。早上卖的2块2， 1块5了。没得了，都只那点了。那个是你选的是吧？没得了，啊，一下装是不是？卖光光，卖光光。不管是卖完了还是没有卖完，都要到开心时刻。今天的营业额卖了有2000多块钱，而且今天卖货的速度创了历史新高，花了1个多小时把所有的东西卖空。亮亮，我收了，你就在这儿摆嘛。好，那头我让你。还有一个榴莲，价值给我，我弄的，我拿起丢了，给我磕到那头。好好好。哎，摩托车要走噻？摩托车我不走，不是我的，不是我的。好，走了走了，回村儿回村儿。勤劳的羊儿有米吃，今儿我要上山打野，找一种野生的坚果，很好吃。再来。那棵树子都是榛子树。它每年到了那个时候，果子都会掉下来，然后在那个树枝下面捡那些果子都是乐趣，就像是在做寻宝游戏一样。啊，好多好多！哎呦，那个一捞开就全是。对，好多！哇！你看我身后，我们大家都在寻找那个果子。我们在这儿叫兜梨，我们的目标是找那个一桶拿回家炒起吃。亮亮那个方法是两全其美，果子也捡了，菜也收获了。来，我们两个给你抬。叔叔，你专门开个摩托车来捡哈？捡了好多了嘛？你捡了过后都装到包包头哈，是不是都往包包头揣？晚上还好吃，这个味道哈。对。那几天我们村头兴起了一股捡那个榛子果果的一股风，老中小都来捡那个果果吃，都说那个味道超级的好吃。那我哪里？走，我们走上面去捡，上面捡的更多些哈。走。那边的，那边的哈，干嘛？那种活动应该经常组织，好闹热哟。又一棵大树子又开始。刚才开摩托车捡那个果子，那个叔叔他说那个果子可以卖得到50块钱斤。开了之后就像一朵花一样。这玩意儿就是半个就是这个。我们那点儿都有5斤了哟哈，卖得到250块钱了哟。哇，杨姐儿，你看我们收获了恁个1半桶了哈。走，我们拿回家炒起吃哈。啊，要得。走。哇。要洗干净。哇，一口了耶！看，真的爆开了耶！快来坐起吃，还是热火的。哇，哈哈哈哈，又有一点点像板栗的味道哈，好漂亮啊！炒了过后，全部都开花了。那个过年的时候，把它储存到起，过年的时候就把它炒起出来吃。炒一个椒盐味儿，再炒个麻辣味儿，再炒个泡椒味儿，要不得？